红心，咱们重新点吧。哎，我刚才看了一眼，差点找不着了。瞎说，你可不能找不着。我刚才看了一眼，就是那个，他说我是哪块违规啊？我都不是弹琴，就站这块儿，就站这块儿，点红心，从头到尾站这点红心。他说我违规，妈的，气死我了，跟那个活不起了那样似的。来气不？你说，你说来气不？每次都能看见他给他提示你的画面，说你是哪个画面？不是点心，就是，就是吧，就是我看一眼我在哪儿了。就我往这站着，我说红心点红心，然后一直站着点红心，我说点的手酸了，这轱辘说我这轱辘违规了，跟他活不起了似的，有病，真的是活不起了。提示一下，咱也不知道他能咋地他，气得我直咯吱咯，真的是。可能是长得违规了，我看了，我说有的时候他前几次都是因为我弹琴，都是因为我坐那块弹琴，他说我那个什么，那个不行。我今天我刚才我一看，我就站那块就咣咣就在这点心，说我你说气不气人？你说点吧，重来吧，窝火，没事儿。也就发两句牢骚就完事儿了，算了，过就过去了。毕竟胳膊拧不过大腿，啊，在我无力改变他的时候，我也别说这些没用的了，说了也白说，一点用都没有。等我啥时候能拧过他的时候，啥时候咱像辛巴那么牛的时候，直接上外网气死他就，你看他怕不怕？带着什么那个，带着辛巴多少万流量？7000万、8000万。带着8000万的粉丝，店大欺客，客大欺店。就是你牛逼就行，你不行的话就憋，拧不过大腿你就憋着吧，你就。点起来。谢期待。梦里一定会成为辛巴那么大的主播吗？加油！啊，不管你这个动力是什么啊，谢铁铁啤酒，不管你的动力是什么，反正你就是哪怕跟他生气也好，哪怕致谢也好，就好像小时候你跟你妈生气，我一定要考上清华，考上北大，我让你们天天说我，让你们天天说我不行，结果他真的考上了。所以这个动力吧，管他是什么呢？你最后行了就行，你最后支棱了就是行。现在是被我熬的晚上，我都不输，你都睡不了觉了。然后晚上不睡觉啊，白天只听我弹琴睡觉了。想听什么打字，粉丝团点歌，特效点歌。一个豆进粉丝团做我的铁铁，要不然别跟我没啥事瞎贫，我跟你不熟。靠主播维持生计吗？可以说是吧，可以这么说是吧？谢青春，靠主播维持生计，对，不直播饿死，对，你说的对，什么道理？向往好，向往你咋的了？向往，谢青春啤酒，粉丝团点歌，特效点歌，这里积分团，谢琳达，玫瑰涂鸦。
弹一个好听的歌曲，没想好弹啥呢，我也没想好弹啥。然后一起点心，你能帮我点心。昨天喝了啤酒，今天肚子就变大了，发现了吗？瞬间就不一样了，就跟前两天感觉就不一样了。重逢就怕日匆匆，来吧，歌名打出来，预备起。的音让我一下给弹跑调了。一个豆进粉丝团点歌，刚才这是可可托海。牧羊犬是什么鬼？今天又开始喝柠檬水了。我酿的酒喝不醉我自己，我现在满屋就一个守护了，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你才是牧羊犬，你才是犬呢。人叫可可托海牧羊人，不叫牧羊犬。那牧羊犬的智商，我觉得都比我，就是牧羊犬的智商都比我高的得。变牧嘛，是不是？那智商多高呢？好久不见。你会不会忽然的出现？你觉得也是？那你的智商肯定不如我。你来了都没欢迎我，没有吗？一年轮回，我怎么可能不欢迎呢？你是我的好大哥，我不怎么可能不欢迎你呢？你绝对是忘记了。要不我现在给你磕一个。一鞠躬。二鞠躬，加十，完了，好吧，那重新来，一面一轮回，下午好，给他一会儿给他欢迎没了，欢迎入坑了，缺德玩意儿，太缺德了也。抬走下一位，哎呦天哪，你们还是个人了还？
哎呦，我的天呐，真的是，你们还都是个人了，进个粉丝团呀！行走的陈先生，铁铁们，进个粉丝团。六六六，感谢六六六，性感大烟花。我弹琴时候能看见手机，你瞎呀？我这手机干嘛呢？不就是看的吗？红心不停，三千红心点起来，真舒服。下午好，真舒畅。为什么叫真舒畅？哦，真舒畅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下午好，下午好。我酿的酒。喝不醉我自己，你唱的歌。汤姆大叔，下午好。我想天堂一定很美。你没有粉丝团怎么点？你没有特效，你没有粉丝团你就来个特效点歌吧。天堂一定很美，我前两天刚学了。